后来乡亲啊，这个小犬风台明仔早起到中昼进前，可能就会伫个台东到恒春的交界来登陆。气象署讲，这个高雄打来会开始出现风雨，一直到拜五10月初6为止，整体累积的雨量会达到400毫米。气象署嘛将对着高雄来发布着布条预警，讲今仔日明仔载2天重大水的期间，相关的水位可能会超过进前的天文大漏水，影响的区域包括高雄港、永安、路德、甲基丁等等沿海地区。高雄市水利局已经提早甲25座的避风池来甲排空，嘛设置160台的闪动式的抽水机来提名。8月份超级过年的年度大漏水，高雄基丁外海区域小连续6天淹水严重，居民是叫苦连天。这边又搁当着小犬风台，恐惊要搁淹水咯。市长陈其迈来到抽水站视察，了解抽水设施整备状况。但是因为根据中央气象署预测，受到小犬风台影响，高雄伫10月初4到10月初6风雨上界明显，平地累积雨量是100到200毫米，山区累积雨量将会有200到400毫米。除了有未少的雨量，气象署也发布暴流预警。伫10月初3到10月初5，预计暴流相关的水位将会超过天文大楼，注意所得。加强在整个抽水，尤其是移动抽水机的这个部分来做布置，希望说能够减少这个暴潮所带来的这些影响。西湾的海岸边水位明显比平常时也搁较悬。这边暴流影响的地点包括着高雄港、基丁、梓官、美德、永安，也有嘉庭等等沿岸，也有地势较低所在。嘛，因为可能出现淹水的状况，台电嘛提早进行整备。确认相关的机具运作无问题，若是淹水造成设施故障来停电，这机具随时会当投入减受作业。基丁过隧道怕淹水，造成基丁用户停电。除了机具，人甲车嘛拢出动台兵，面对着小犬风台，大家拢严正对待，唔敢大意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